旅行者派蒙，看你们俩的表情，莫非没有收获？查是查了，也有注意雪山各个地点，但没看到和你很像的人，也没听说有人遇到你。不意外，我这里进展也不大。对方似乎意识到我们在侦查，不再有那么明显的举动了。但不是完全没有收获。我从山上一些地方找到了脚印，虽说被积雪盖去了一部分，也依然能看出来是与我体型相似的人所留。脚印数量不少，接下来恐怕要逐个排除在雪山上活动的冒险家。跟冒险家打交道的话，我们也许能帮上些忙。那现在我们是……哇，什么声音那么响？似乎是从那边传来的。难道是那个冒牌货出现了？快走！石头，喂，怎么还有野猪啊？呀！喂，刚才石头好像动了一下，是摇晃了一下吗？真是无妄之灾！怎么还是你们啊？没法否认呢，毕竟我们可是在这一带转了好几天。刚才还遇到了帕拉德，就是那个有些冒失的家伙，你认识的吧？他说自己倒霉，我就教了他一些冒险家生存须知，然后他一溜烟的继续参加活动去了。你们不会到现在为止都没抵达山脚营地吧？如你所见，也就是一些山崩、积雪崩塌、跌下斜坡之类的事而已啦。值得铭记的人生经历。总之，确实还没到过营地。这几天太倒霉了，就像冥冥之中有股力量在阻挠我们。幸好我事先把杰拉德安排在了安全地带，让他进行一些基础体能训练。对不起，这些事得怪我。我的运气一向很差，留在我身边也会被我传染。抱歉，让你们遭受这么多额外的麻烦和委屈。唉，我都不知该怎么说了。也许这就是命运的力量吧，还是大家都很害怕的那种。确实。对呀，早就习惯你这个样子了。再说，我们自己的运气也谈不上多好。真的吗？我觉得你们运气比我好多了。那怎么办？要不这样吧，我把我的运气分一点给你，我的也可以分一点给你，虽然这几天好像也不太多。大家，好，有了大家的运气，我们一定能走下山的。对，一定没问题。丢个寻宝压印测试一下。反面，跟我猜的刚好相反。这个东西能用来预测运势吗？而且你猜错了，为什么还那么高兴啊？它有正反之分，每次都有一半的概率猜对正反。运气的本质是概率，也就是说，只要把不幸的部分用完，剩下的就都是好运的部分了。举例来说，只要扔压印失败，就等于是消耗掉了不幸，接下来遇到好事的概率就会上升。喂，他说的话完全没有道理吧？你为什么不批评他呀？各位，我刚才猜压印正反猜错了，所以我们应该可以成功回到营地。该不会……我来试试，这条路准没错吧？屁股好痛，这里怎么会有块碎冰呀？太奇妙了，简直是不幸的奇迹。我一般不信这些，但班尼特是真的厉害。安博，
以后如果你遇到必须跟班尼特搭档的工作，碰上类似情况，可别轻举妄动，等我支援。好的。被旅行者这么一说，好像是有点累，走山路也很费体力呢。既然各位都感到疲惫，不如先到我的营地休息一会儿。搞得我都困了，现在只想喝一碗热乎乎的汤，美美的睡上一觉。突然好困啊！再这样下去，安博会在雪地上睡着。各位，行动起来！我们去阿贝多的营地休息一会儿，整装后再想办法下山。到了，各位请自便。哦，对，忘了营地里没有那么多把椅子，请稍等。他在干什么？画画吗？是在画画呢。画椅子？等等，画完用炼金术变出食物吗？还能这样？我的作画可以视为一种蓝图，然后用炼金术将制造过程省去。只是一种很低级的技巧，历经足够多的研究与实验，这类技巧甚至可以拓展到生物的创生上。哦，既然能变出椅子来，那我想要靠背椅可以吗？可以。有多少人要靠背椅？我要，我也要一张靠背椅吧。那我也要。那也比跟你挤板凳好吧？哼！真的有椅子了！天哪，好方便！我都想住在这里了。如果你需要的话，今晚住下来也没关系。离吃晚饭还有些时间，各位先休息吧，我去照看炉火。怎么能让阿贝多你一个人忙碌呢？我可以帮忙，请让我帮忙吧。再耐心等等吧，晚餐前还需要做一些准备。差不多了，旅行者，请把篝火点起来，叫大家过来集合，准备用餐。好啦，晚饭好像都差不多了，大家过来吃饭吧。我照蒙德城里受欢迎的食谱做了几道菜。虽说没法跟猎鹿人的手艺相比，只是填饱肚子倒也足够了。各位千万不要客气。哇，太香了！那我就不客气了。等等，请不要抢那个煎蔬菜，给我留一点。喂！啊，吃饱了，好好吃呀！阿贝多太谦虚了，这些菜一点不比餐馆里的美食逊色啊。炼金术士都这么会做饭吗？说不定就是这个道理，对吧？我也觉得是这样哦。你看他拿烧瓶的手那么稳，就知道他做菜也不会乱放盐和胡椒啦。很有道理呢。吃饱了就困啊。班尼特是保持着坐姿睡着了吗？肯定是累坏了吧。睡姿也很有警惕性。哼，不赖。哦，嘿嘿，睡得很香呢。不知道他会不会说梦话。老爹，我不要吃苹果了，我要吃蜜酱胡萝卜煎肉和鱼仁吐司。蜜酱胡萝卜煎肉，安博，是你喜欢的菜吧？
是啊，我最喜欢猎鹿人的蜜酱胡萝卜煎肉了。旅行者，你知道吗？我刚认识优拉那会儿，经常带她去猎鹿人吃饭。后来莎拉一看到我们的脸，就会直接把我们常点的菜下锅。她说我们老是点一样的菜，她都背下来了。然后还说，要是蒙德城里每个人都能像我们一样点菜，她的工作会好做得多。只要把大家爱吃的菜背下来就行。你们总是一起吃饭，感情可真好呀。我和这家伙也总是一起吃饭，大概这就是友情的象征吧。不过是一起进餐而已，不能说明什么感情问题。一顿和很多顿还是有区别的吧？我发现了哦，尤拉每次不想承认什么事的时候，就会把下巴扬起来，或者两手叉腰呢。哼，原来大家都发现了。尤拉的特点果然很容易捕捉呢。既然已经是休息时间，我可以自由活动了吧？那么各位，我还要去冰湖一趟，恕我先失陪了。这么晚还要去泡冰水澡吗？等我啊！你不是要睡觉吗？留下休息吧。还是陪你吧，这么晚了，周围又黑，你认路的本事没我强，我们一起比较好。冰水澡，真厉害啊！烤肉，这么大一块，老爹，我没问题的了，我已经是冒险团团长了。班尼特这家伙，梦话可真不少。好啦，接下来是我们的自由时间啦。到绘画时间了，二位，想好画什么了吗？不用问，肯定是最好的伙伴我啦。不过最好换个地方，留在这里可能会打扰到正在休息的班尼特。我们到外面去吧。好，画板、画纸、画笔、颜料，统统带上，别漏了。就在这里画吧。我来摆一个优雅的姿势供你参考好啦。喂，你那是什么表情？不要质疑我，快点捕捉我的精髓，画成画。画完我还想拿去挂在家里呢。有气势是件好事，我很期待你的作品。那么，先从头部开始画吧。在你心里，我一般是什么表情呀？哎，我在你心里是这样啊。算了，先把之后的部分画完吧。下一步画身体吧，快，画出你心里的我的样子。总觉得不会是令人开心的作品呢，我甚至有点紧张。我看看，啊，这是什么？你怎么说你好啊？真是的，明明线条很流畅，布局也很专业，可为什么把我的神态画得这么蠢？流畅，专业，还有这个眼神很普通啊，没有灵魂。旅行者，你以前在其他地方接受过相关美术教育吗？什么？你是发自内心把我画成这样的吗？特别？难道这是你眼中的可爱吗？有点不服气，但好像又无法反驳。原来如此。如果派蒙觉得这幅画不够理想，我可以帮着稍作修改。旅行者，你觉得呢？
好了，派蒙，这样可以吗？这完全是重画了呀！这么优美的我，真的是我吗？艺术加工是美术的重要构成。这句话的意思，并不是说你本人跟画作有什么不同，而是你们呈现出了不同风格的美。画作的基础来源还是你，所以派蒙，你完全可以心安理得地收下这幅画，挂在你喜欢的地方。谢谢你，阿贝多。我只是做了些小小的点缀，要谢就谢旅行者吧。虽然我确实差不多重画了一幅。越看越喜欢，真好，我也有自己的画像了。下次我要把它带出去炫耀一通。没什么，下次有机会给你也画一张，挂在家里，就当留个纪念。很少会有这么多人一起到我的营地来做客，很热闹，甚至有点吵，但我不讨厌这样。在这座雪山上，热闹实在是太难得了。天亮了，去跟大家会合吧。哟，早上好啊！昨晚睡得真好啊！你们呢？休息的还好吗？老样子，不坏。白天光线好，山路也好走些。趁现在返回山下营地吧。走吧，要是到得早，说不定还能一起吃顿午饭呢。我刚才在营地门口又扔了次压印，还是没猜中，说明坏的运气已经消耗掉，今天肯定能正常下山啦，对吧？我也这么想，这次一定行。糟了，是雪崩！闪开！旅行者，派蒙，你们没事吧？有没有受伤？我没事。那就好，我只是蹭到了胳膊，不要紧。我没事，那2个人不在周围，恐怕是被雪崩砸到断崖下面去了。掉下去了？不会有事吧？以他们的能力，应该不会有生命危险。但要是被石头和冰雪砸晕，倒在如此寒冷的地方，我们得尽快下去救他们。走，现在就去。那边有声音。班尼特，是你吗？大家，我在这里。你没事吧？没有受伤吧？我摸摸，头有点晕，但身上不疼，应该是没有受伤。没事就好，太吓人了。你要是头晕，最好坐下休息一会儿。没事没事，这种程度的情况我经常遇到，不要紧的。谢谢你了。哦，对了，阿贝多呢？怎么没跟你们在一起？他应该是和你一起摔下断崖了，我们还没找到他。一个已经找到，另一个不会离得太远。在这附近找找吧。明白了。
要不然先跟大家会合吧。怎么样，找到了吗？没有他的踪影。我这里也没看到。坏了，我们这里也没有，他到底去哪儿了呀？各位，阿贝多，你没事吧？不要紧。总算把人找齐了。各位，我觉得，果然还是因为我在，才会有那种雪崩的。靠压印正反分辨运势，果然还是行不通啊！难怪大家都不爱跟我一起冒险。实在对不起大家。别这么说，我自己也不是什么运气很好的类型，不会因为一些小意外就把事情都怪到你身上。对呀，而且雪山本来就是比较危险的区域，在雪山遇到雪崩完全合乎情理，怎么能说是运气的错呢？旅行者，怎么了吗？表情有点难看，难道你也撞到头了？啊！各位，虽然遇到了意外，但我们应该继续前进。我隐约觉得，雪山似乎变得比之前更危险了。但愿这种感觉是错的。当务之急是尽快赶到山下与冒险家们会合，这样万一后续有什么危险，我们大家也能一起应付。大家记得注意脚下头顶，让我们谨慎的前进吧。走了这么久，方向也没错，感觉应该是快到山下了。胜利在望，太好了！等到了营地，我要喝碗热汤，再吃点烤肉。希望大家都能平安到达，不要再有什么意外了。喂，你怎么啦？从刚刚开始就有些心不在焉。不对劲，是肚子饿了还是冻着了？我抱着你的脑袋会暖和一点吗？很少在雪山待这么久，虽然很冷，但这里的风景真不错啊，对吧，尤拉？尤拉？不好意思，我刚刚没在听。你说什么？我在想，之前来雪山找你也都是去固定的几个地方，但其实这里比我们想象中更广阔，风景也更漂亮。要是温度高一些，再安全一些，一定会有更多人愿意来这里游玩的。是啊，人们总是畏惧寒冷，回避危险，却不知道冰层只是表象，隐藏在冰下的事物，需要用心去发现。阿贝多，这里是下山的路吗？是的，这一带确实有不止一条路的样子，不过我刚才撞到脑袋，还有点晕晕的。是这个岔口吗？好像是又好像不是。我也还有点头晕，看东西偶尔会晃。不过也可能是饿了吧。两边都能走。这条小路相对隐蔽些，但路程更近。今天你们都累了，走近道比较好。跟我来吧。等一下，各位，我看班尼特和安博脸色有些差，能不能稍微休息一会儿，等他们缓过来再走？这么一说，我是在刚才混乱的局势中撞到脑袋了吧？
被你发现了，但为这么小的问题耽搁大家，没关系吗？没事没事，身体要紧。抱歉，谢谢你们。各位，谢谢了。头晕的时候喝水会舒服一些，还有，平躺也有用哦。谢谢你，班尼特，你对这些事还真有心得啊。就当是生活的馈赠好了。班尼特之前也觉得头晕了吧？你们2位都别逞强，休息够了再走。尤拉看起来很冷淡，对朋友关心的时候却比谁都认真。每次看到你这种表情，就觉得不要瞪我嘛。旅行者，表情这么凝重，在想什么？也许这就是久经战斗之人的直觉吧。我也感觉有些奇怪，似乎有什么东西变了，但我们无法确定，无法核实。这些推测恐怕不适合说出口，相信你心中也有类似感受。旅行者，我觉得你阿贝多，这还没结束。做好准备，这只魔物的成分很复杂，保护好自己，进攻交给我。我来保护大家。阴吹雪，黄星，
冒险冒险！啊！哈呀！兔兔伯爵出击！嘿，呀！好，该总攻击了！冒险冒！嘿，百发百中！哟！呵！呀！嘿！哦！嘿！嘿！雪纷飞！哼！震颤吧！收起来吧！看你了！嘿！哈！起舞吧！哈！呀！哈！神力流，双逆！有大家在身边，伤口就不会痛。你没有退路了。那是什么东西啊？一会儿是人，一会儿又是植物。各位，都没受伤吧？没问题，但可以请你说明一下情况吗？我不太明白。这只魔物，就是我之前遇到的那个吧？如你所想，它是一种极为罕见的变异片片花，可是片片花能变成人吗？一般不能。但这里是龙脊雪山，情况比较特殊。也许是这片土地上积攒的魔龙之血，通过地脉传递给了魔物，使它们飞快变异了。怎么会有这种事啊？这座雪山中藏有魔龙杜灵的尸体，如果超越想象的生命现象可能出现在大陆某处，也多半就是这里了吧。杜灵是被人为制造出来的奇迹生命体，它的存在证明了无数可能性。所以，我们所身处的这座雪山，本质是生命奥秘的巢穴，一座庞大而又可怕的温床。看来那场雪崩也是这位冒牌货制造的吧？对，包括你们下山途中遇到的种种麻烦，也有可能是他的杰作。我猜，他或许是冲着和我打过交道的人来的。对啊，原来还有这件事，我都忘了。不无可能。可是，他的目的到底是什么？是想干掉我们吗？关于这一点，我有一个初步推测：片片花是一种擅长拟态的生物。平日我们在野外遇到的片片花，常常出现在贝拟态的本体周围，也就是说，它的本能中很可能有靠近原型、取代原型的意识。它是植物的时候，会伪装成其他植物，并加入它们的族群作为掩护。被模拟的植物不会察觉，也无从反抗这种行为。但当它伪装成人类的时候，他想要替代你加入我们。也许他制造雪崩是为了解决我们。我预先想到这种可能性，所以才借着雪崩躲藏起来，引诱他现身。他一直在观察我们，发现我消失，立刻想要取而代之。到这一步，他才算是完成了伪装。接下来，才是捕杀猎物。确实符合片片花的习性。他靠近并攻击乔尔，难道是一种演习？或许是的，又或者，他也感到拟态成人类是一件有趣的事，想要体验一下身为人的感觉。幸好发现及时。最早察觉到异样的，除了阿贝多，应该就是旅行者了吧？旅行者，你是怎么辨别真伪的？我也想问，我就没发现那个是假货，看起来完全一样啊。原来是这样，可见拟态成人类的难度很大。这只变异片片花已经尽可能向原型靠拢，却还是遗漏了细节。不可思议，雪山的可能性竟然这么可怕。不过不管怎么说，我们最终还是胜利了。看来我的方法奏效了，先把厄运消耗掉，好运就会降临。那个，如果是指从山上掉下去却没有受伤，那只是因为我在暗中保护你。啊，我认为这也是一种好运哦。这么想也不是不行。好了，耽搁这么久，
也该继续前进了。是啊，我们走吧。我回来了。塞琉斯先生好像不在，应该是去山上了吧？我们就在这里等等好了。安博，你好点了吗？我没问题的，不用担心。这次多亏了你们，否则我可能还在笼子里关着呢。我很想感谢各位，但一时半会儿也没有想到什么特别好的办法。以班尼特这种体质，应该经常遇到好心人吧？还以为你已经习惯大家的善意了。哎，别这么说嘛，受人恩惠这种事，就算遇到再多次，我也会牢牢记在心中。不能因为大家都关照我，就觉得这是理所当然的。把这份感谢化为对其他人的帮助如何？你一定也遇到过需要帮助的人，你对他们出手相助，就是一种善意的传递。说得对，我一直都是这么做的，以后也会坚持下去。没错，等塞琉斯先生回来，我也要想办法帮他的忙了。总觉得今天发生了很多事。是啊，一旦松懈下来，就觉得好累好累。我要休息一会儿，各位，暂时失陪了。我也得找个地方喝口水，吃点水果。等休息完，还要去当教官呢。这几个家伙下不了山的诅咒，总算是打破了呀，有种完成了一件大事的感觉呢。我们干脆也找个地方休息聊天吧。既然如此，请跟我来一趟。你猜到了，那就走吧。哎，又要到营地去吗？不是在这里聊吗？好吧，我陪你们就是了。那我们现在出发，可以吗？抱歉又把你们叫到这里来，有些话还是要在人少的地方说。是跟刚才那个冒牌货有关的话题吗？没错，应该说，旅行者，我很意外，你能注意到我和那位冒牌货的不同之处。是啊，这个印记，或许就是一切的起点。哦，一听到这句话，立刻就有讲故事的氛围了呢，真不错。接下去我要说的内容，确实像绘本中的故事一样。你们认为，这个菱形印记是什么？纹身、徽章，不对吗？不，这是我身为人的瑕疵。你们见过玻璃制成的各色器皿吗？有种与玻璃相关的人工制作技艺，叫做吹制。吹制技艺在提瓦特并不流行，因此，通过这种工艺制作出的玻璃器皿，大都价格昂贵。吹制工艺，顾名思义，必须要有一个注入空气的口子，就像吹气球一样。也因此，这类玻璃制品上偶尔会留下用于收尾的缺口。这种缺口正是人工制作的痕迹。听起来好神奇啊！是种奇妙又美丽的工艺。爱丽丝阿姨说过，这些手工痕迹既是人工技艺的可贵之处，又是完美艺术品上仅有的瑕疵。这个印记也是类似的东西。人工生命与自然生命的区别，在于生命之力的流淌方向不同。自然生命的力量由内而外，所以花朵从蜷曲到绽放，叶片从弯曲到舒展。我们观赏花卉时，会说出绽放这一词汇。而创造人工生命，一定程度上是将力量由外向内输入。胚胎最终获得生命力的接口，就是玻璃制品收口的那个点。炼金剂料滴落后，向各个方向绽开，巧妙地构建出了这个菱形。居然是这么来的！这种被创造出来的痕迹，正是我身为人类不完美的证明。那位冒牌货
大概是不想自己也变得不完美，才故意避开了这个印记吧。你跟其他人有根本上的不同，与你分享秘密，我不会有那么多顾虑。正如派蒙所说，这一切听起来就像故事一样，即使告诉别人，也只会被当成异想天开的小说而已。人类不只渴望超越和奇迹，他们对平凡普通的追求也远超我们想象。与自己截然不同的事物，只存在于故事中就好。这样一想，就会轻松得多。换句话说，最近这些不可思议的事情，应该能成为不错的小说题材。说起来，我有些朋友平时常常创作小说，要是让他们来写，说不定这个故事会更复杂。只是编故事而已，我也会呀。哦，看不出派蒙也有这种本领。嘿嘿，我可是提瓦特最好的向导，编故事、讲故事什么的不在话下。既然如此，要不要来场编故事比赛？素材就用这几天发生的事好了。好啊，好啊。不过我们还要去冒险家协会帮忙。创作这种事，自然不能急于一时，慢慢想吧。等你们有灵感再来找我，到时候我们来比比谁的故事更精彩。好，那我们就先回冒险家协会那边啦。嗯。故事。是啊，早该想到的。龙腹中有老师制造的失败品，这才是故事的起源。哼，如果我们交换立场，如果当初存活下来的是你，那么我作为被舍弃的实验品，原初之人计划中的失败者，一定也想取代你。我会将外貌变成你，学习你的炼金术，创造奇迹生物作为转移注意力的幌子。我会找到破绽，借机除掉你和唯一能看破秘密的旅行者。那样一来，我就能重拾诞生于世间的喜悦了。